好，那个什么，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电子商务的第15讲哦。15讲我们找一个主题啊，也是现在非常夯的、非常热门的一个主题，跟大家来做一个分享，就是 O2O 虚实整合哦。我想这个主题大家一定非常有兴趣啊。我们还是啊非常荣幸、高兴请到的是我们的都可行销的总监呢，卢天俊卢总监跟大家来做一个分享。大家好，我是都可行销总监卢天俊，今天能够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介绍一些有关电子商务最新的趋势发展。我们今天希望能够跟大家分享的是 O2O 的虚实整合。好，谢谢那个我们的卢总监呢，我们待会有时间就多讲一些案例啊，我想这个案例是比较重要的。现在大家都在做虚实整合。好，我们现在看看我们今天要分享的一些内容大纲。好，第一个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什么叫做 O2O 啊？可能大家还是有一些不了解。好，再来是 O2O 的架构，再就是 O2O 它的应用的工具啊。那我们为什么要做 O2O？ 再来就是 O2O 的成功要素。再来就是 O2O 操作的模式啊，最后就是 O2O 的案例分享啊。以上这些我们会跟大家陆陆续续的来做一些介绍。先从什么是 O2O 跟大家做一个解惑。是的，O2O 呢，其实应该是我们要叫做 Online to Offline， 这个原来的意思是这样，所以它把它简称叫 O2O， 也被称为离线的商务模式。它是整合了线上跟线下两种不同平台所进行的一种操作，它是结合了虚拟店铺跟实体店铺的经营模式，也可以说它是将线上的消费者带入实体店面的消费行为，或者是反过来，也就是我们将实体店面的消费者带入线上的消费行为。不过我们在过去在提 O2O 的时候，可能比较集中在第一个，就是怎么让线上的消费者到线下的实体商店，可是现在有很多不同的变化的操作，也有很多是反过来的。反过来的是，对，所以这个是两个 O， 是放哪一个都可以，对，是也可以先 online to offline， 一个是 offline to online， 从虚到实，从实到虚，对，就是互相导引一些流量来做一些行销。我想这个 term 其实还不是非常的新，还有的就是 M， 对不对哈？是。我们刚刚有在节目开始之前，我们稍微做一个了解啊，稍微聊了一下，还有 M 对 ，O to O to M， 对，行动商务又可以互相导引流量了。是。你看这个变化就是非常的多。是。不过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还是 focus 在 O to O 就好了哈。是。好，那接下来是O to O 的关键在于智慧行动装置嘛？我想我们是不是？再继续做一个分享介绍，是就刚刚老师提到的，为什么会有人提到是 O2O to M？ 其实最重要的就是在这里，就是说，O2O 的关键呢，过去其实并没有，其实虚实整合啦 ，O2O 其实我们可以用中文叫做虚实整合，可是虚实整合并不是一个全新的概念，为什么现在会被提出来，或者是这么热门呢？最重要的就是行动装置的引入啊，或者说我们讲到智慧型行动装置改变了。我们讲的虚实整合的方法，所以我们讲说过去的 online to offline 跟现在的 online to offline 又不一样了，现在是透过行动装置把线上的人带到线下的商店，透过行动装置来执行，所以我们讲说现在的 O2O 的关键就是刚才老师讲的是 O2O to M， 它的行动装置是它关键。好，那我们接下来跟大家来讨论分享的是它的架构， O2O 的架构。是的，O2O 的架构呢，基本上它是我们可以把它分成三块。我们可以看以下这张图，可以看得出来。第一个呢，我们可以看到的是消费者这一端。消费者这一端呢，它会透过 O2O 的平台去取得消费的资讯，或者是下单付款的动作。这是 O2O 的平台变成一个中介，
他把消费者跟实体商店去做了一个中介，那实体商店呢，他就可以提供 O2O 平台，也是消费资讯的提供，也可以提供下单或付款的功能。可最重要的是，他怎么样透过 O2O 的平台，把消费者从虚拟的线上的商店导入他的实体店啊，透过这个 O2O 的平台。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 O2O 的两个部分啊， Online 有 Online 的特色，然后呢这个 Offline 有 Offline 的特色。Online 的特色是说在网络上面其实有几个重要的特色，是说大量的年轻的消费族群是透过网络的，然后再来呢透过网络可以做很快很广的口碑传播，那我也可以透过网络去测量它的订单的量啊，就是我等于这种预售的功能，而不是等这个消费者到店里头来看到我的商品才购买，他可以先做预购的功能，那透过预购就可以预估这个产量跟它的那个销售量。那再来呢，我也可以透过消费者的行为追踪去了解消费者的样貌，到底我的商品要跟什么样的消费者沟通。那 offline 有一个最重要的特色呢，它没有办法取代的就是面对面的服务，这个是对品牌的形象跟品牌的价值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也是因为这样子，所以说我们在讲说 online to offline， 过去可能是虚拟到线上，但也有可能是线上的到虚拟的。好，这个我想这个架构的部分呢，就是非常的清楚了。是的，要利用彼此的一些特色优势啊，互相来资源的整合嘛。是，我想，网络上的一些线上，不管是有线、无线的。还有一些工具啊，就是装置设备的一些优势，来做一些实际的，其实就是要做一些交易成交嘛。对，是最后对，我想这中间的过程大概就是看大家如何操作。是，好，那再来看我们O2O 哪些应用工具，我刚才讲到的工具是。在企业操作 O2O 的时候呢，有些工具是必备的，它必须有这样的工具才能够进行 O2O 的操作。我们在 O2O 的应用工具，第一个要使用的就是网站，你一定要虚拟的一个线上或线下都必须整合的情况底下，你线上的网站是一定要有的。那另外一个比较常用的所谓的 O2O 的工具就是APP， 手机上的应用程式软体。那再来呢，在 O2O 的应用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应用的工具呢，应用的材料呢是 QR Code， 所以如果要做 O2O 的时候，企业也必须对 QR Code 的应用如何应用要有一点基本的认识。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之前也有提到的，就是社群商务。其实 O2O 很重要的就是要能够结合社群商务，也就是说我要应用这些网络上的社群，不管是 Facebook、 Google Plus、 微博或者是 Line 或者是微信，这样子的工具去做 O2O 的操作。好，我想这些工具的话，大家应该都要娴熟嘛。是，娴熟之后你才有可能做这些资源的整合跟应用啊。是的，这些工具，各位观众应该是要找时间再去做一些了解。是的，实际去运用看看啊，使用看看，然后你才知道它的一些优势好处在哪里，然后再把它做一些应用。是是是。好，那。接下来我们为什么要 O2O？ 我想这个非常明显了，那它一定有它的优点嘛。是做一些，因为 O2O 现在会这么夯，其实一定有它的原因在那里。为什么要做 O2O 的那个？因为 O2O 以下有几个重要的好处哈。第一个是，假设我今天是一个实体店面，我要跨入电子商务的时候，它可以很快的，就是变成一个投入的方式哈。那电子商务可以提供，除了在电子商务的虚拟的这个部分以外，它的实体店面也可以提供所谓的体验的服务啊。那另外一个是降低广告宣传的成本，因为假设我今天是透过 O2O 的平台或是装置的话，我可以降低我过去跟消费者沟通所需要的行销成本，这是一个很大的优势。那再来呢，就是会员的经营管理。过去我们直接在做虚拟商店，或者我们讲实体商店好了，实体商店它如果要做会员管理的过程是比较复杂的。那我们如果能够透过 O2O 的话，就等于是把实体商店的这一些消费者的行为透过平台去做记录跟管理，这样子对会员的经营可以更加的深入。所以我们讲说 O2O 有几个以下几个重优点在这里。好，这个也是我经常去访谈企业跟企业主做一些
interview 的时候常常提到的，因为现在很多台湾的中小企业是大概一家企业三五个人五六个人、然后大概、他们就忙着去做一些贩售啊，去做一些通路的一些管理啊，去找通路找客人嘛，对，把东西卖出去。我常常说，那你们有没有做一些那些会员的一些那个记录啊？是是，大部分说没有，没有，根本没有时间做。他说我光卖东西呀、销售都来不及的，或者是找客人啊，找客户都来不及的。现在还没有这种时间呢、再去做这一块。可是这一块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啊。我说有了这一块。你就可以再做后续的对一些客户的维护的服务，对，那这一块其实才是你们可以提高客户价值的一种方式。对对对，可是他们现在大概都没有时间在做这一块，尤其是实体商店，他这一块的投入会更薄弱，因为如果我今天已经是个虚拟的线上商店的话，因为他的交易流程过程里面他都已经有一些记录了，会比较有概念去做这方面的经营管理。可是如果是你从实体商店跨入到电子商务商店的时候，可能这个部分还需要再把观念加强一下。对，因为资料比较容易做分析嘛，是假使是你在网络上的买的一些记录 record 其实都电子化了，是，可是实体你买的东西其实你除非去把它一一记录起来，记录把它输入电脑里面去做一些分析，不然你怎么去知道？是靠人工统计吗？真是太辛苦了，太辛苦了。好，这一块其实才是它的价值所在。是，好，那 O2O 应用的目的呢？企业要投入 O2O 之前，可能要先想清楚，说我为什么要做，要想清楚我做 O2O 的目的是什么。所以我们可以从 O2O 的操作几个目的来看。第一个呢，我做 O2O 是为了做行销的需求，因为我做行销需求的话，我就可以加入现在既有的 O2O 平台。进行短期的专案或者是长期的品牌推广，也就是我现在利用已经有的 O2O 平台去操作。然后另外一个呢，我们在讲说 O2O 的应用目的是为了要那个透过我的自建的网站定期的传递资讯，然后给到实体，把人导到实体店面，这是一种我们讲的行销的操作，行销的需求。那也可以透过行动 APP 的开发，就我们刚才讲的，它可以有所谓的适地性的服务，我可以依使用者的位置推广这些及时的优惠资讯，这是我们在讲说 O2O 的行销需求。如果说我今天的 O2O 是希望能够增加营收的话，我的目的是为了增加营收的话，有几种方法。一个就是说我透过线上的预约，让使用者增加到我店里头消费的机会。好，另外一个呢，就是透过线上购买线下服务，也就是我在网络上面购物，但是我可以提供他在实体店面的服务，可以拓展他的自家网站的功能，也可以让其他的电子商务的，也可以跟其他电子商务平台去做合作，那这样都可以增加他的电子商务的营收。那另外一个就是很重要，就是提供客户服务，因为虚拟的永远都没办法提供像实体商店那样子最人对人面对面的这样的服务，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虚拟商店呢去收集建档，成立客户资料库，了解消费者的样貌。可是呢，我们也可以去做相关的分析。另外呢，我们也可以透过网站跟行动 APP， 针对客户的需求去提供他要的资讯。这是提供我们从线上可以提供的服务。那反过来讲，我如果到实体商店，他也可以提供很多的面对面的服务。这东西我们在讲说 O2O 的应用的时候，可以从这几个角度去看，你到底要达到什么样的目的。OK， 所以这些其实都是它的一些一些应用的一些层面呢、那其实后面你讲到的其实就是最重要客户的服务，要去了解你的消费者。是啊，那其实在我们的网站上，不管是是所谓的有线的啊，或是行动版的网站，其实你还可以去做一些了解他的浏览行为。是是是，这个其实是一般的传统的商店无法做到的。他看了哪些东西，他其实对哪些东西有兴趣，这个完全都可以做一些记录的。对，实体商店跟虚拟商店最大的不同就是在这里，就是说
实体商店它消费者进到店里头来，他到底对什么商品有兴趣，浏览了哪些资讯，其实实体商店是不容易掌握到的。可是如果他是在虚拟商店的话，他看过、点击过哪些商品，看过哪些资料，停留多长时间，这些东西都可以作为分析的资料，他都会收集起来。所以如果能够把这两者的优势整合起来，就是 O2O 最重要的一个部分。OK， 好，我想这个是跟大家做一些分享。好，那 O2O 的成功的要素，跟大家再做一些说明。企业如果要投入 O2O 的话，应该要关心以下几个重点，它才会比较容易成功。第一个，假设我今天在提供这样子的一个虚拟服务的时候，你线上的资讯必须很清楚。这个线上资讯呢，让人家知道说我要怎么去，我身为一个消费者，我怎么样去应用这个 O2O， 所以线上的资料必须非常的清楚。那第二个部分呢，就是你操作这样的 O2O， 你必须要有足够的诱因让消费者去使用这样子的一个 O2O 的平台。比方说我今天透过折扣啊、礼券啊，或者是特殊体验，吸引消费者从线上到线下。那另外一个从线下到线上的媒介呢，必须非常的便利，也就是它的操作界面必须方便、使用方便、快速、简化。那比方说，我们可以透过QR code 啊，或者是条码啦，或者是我们比方说用手机秀出我的专属的会员的资讯啊，你就可以在线下的商店去取得这样的优惠。这就是我们在讲说你的这个流程跟的界面媒介的使用必须非常的便利。OK， 我想这些都是它的一些成功的要素了啊。那提供清楚的资讯，我想这个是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你应该是从消费者的角度来去做一些思考。是。他们需要什么资讯？我们给他们他们需要的资讯。是因为 O2O 对很多消费者而言，它可能是一个比较新鲜的，没有过去没有利用过的一种操作模式。所以要怎么样，应用它的这些资讯，然后怎么样使用才取得这个优惠，必须让消费者非常清楚的了解，不然的话，可能一方面是说它会降低它的效用，另外一方面也有可能会引起争议。好，谢谢我们接下来再跟观众介绍一下操作模式 O2O 的操作模式。是，O2O 的操作模式呢，我们可以分成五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就是我要怎么样即刻。好，怎么样即刻，就是我要去了解一下消费者为什么要使用我的平台，他的动机是什么，他在两个不同的不管是线上还是线下，对他来讲他的优点是什么，他为什么要使用这样的一个功能。那第二个就是说，我要去考虑到怎么样去即刻，怎么样去，我要透过什么样的方式去把这些客人找来。好，然后第二个部分是导入。导入的意思是说，我怎么样把这些客人，不管是透过什么样的平台或者是机制导入我的实体商店。举个例子来讲，我们在网站上面现在大概的商店，如果是有实体商店的话，它都应该要提供地图。嗯哼，我就可以知道说，假设我今天从线上的资讯里面对商品有兴趣，我要到实体商店的时候，我有一个很明确的位置可以去参考。所以这就是我们在讲说，你要导入的时候要考虑清楚你的导入机制是不是很清楚，你的资讯是不是很完整，是不是很方便啊？那再来就是导入之后呢，你要提供体验，因为 O2O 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线上没有办法提供的，就是实体商店所能够提供的那个经验啊，使用经验服务。所以这个东西要从几个角度来讲了。第一个就是我的实体商店的人员有没有经过训练，有没有去帮他定出来一个标准的作业流程的 SOP， 这样子让虚拟的这些线上的消费者进入到实体店面的时候，我的店员应该怎么因应啊？这也是一个需要训练的东西。那当消费者体验完了之后呢，我们希望是能够透过 O2O 去得到消费者对我的产品或者是消费经验的回馈，所以这个地方要考虑的是消费者怎么样把这些经验回馈到网路上啊。那再来呢，他回馈到网络上之后，我们希望透过分享的机制去让大家知道说我的线上跟线下的消费经验怎么被整合，他的消费经验是好的还是不好的。我们当然希望他是好的嘛，好的他就分享，
因为分享之后呢，我们讲说，O to O to M， 还有一个其实是 O to O 也可以 to 社群。嗯哼，没错。对，那 S， 所以这个东西也是个很重要的，因为我透过 O to O 的分享呢，它回过头来也会带来更多的客人，所以它又回到一个 circle 里头，又回到一个循环里头，它又可以集更多的客人。这是我们在讲说在 O to O 的操作模式上面要注意的五个步骤。好，谢谢。那接下来我想我们再介绍一些案例吧，哦，就是 O to O 的案例的分享。是，我想 O to O 的案例哈，我们尽量能够提一些跟我消费者比较有关系的， okay， 就是有经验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如果从消费者的经验去看的话，其实对中小企业厂商来讲，他也会更容易理解。假设我今天要投入 O2O 的时候该怎么做？其实我们讲的 O2O 听起来好像很新，不过过去其实就有了。O2O 最常见的模式其实就是团购。我们可以看几个团购的网站哈，比方说在全世界都很有名，就是那个 Groupon， 这是一个很大的 O2O 的网站。它的操作模式呢，就是消费者在线上看到餐厅的折扣资讯，然后可以在线上进行购买。并且在指定的期限之内到指定的这个实体的店面去做消费的动作，它就是标准的线上购买然后线下这个体验的一种操作的模式。那这样的模式其实在台湾的另外一个网站也有类似的，叫做 GoMaggi， 好，也是一样的，它的操作模式跟这个 Groupon 其实是一样的，好， GoMaggi 的操作模式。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像这个画面里头很重要的就是它会跟行动装置做整合，所以它一定要让大家在行动装置上可以下载它的 APP， 它就可以直接透过 APP 去做沟通跟销售的动作。那另外一个呢，我们还可以看到像那个17Life， 好，这也是一个我们讲的类似的一种操作的网站啊，这个我们也是在线上面去做购物的动作，然后在线下去提供服务。是 ，OK， 所以。那我们在其他的有没有什么其他的使用的应用的案例？我们是，其实我们在讲的 O2O 好像很复杂，但是不见得是很新的概念。其实在行动装置或者是社群网络在热门的时候，就有些人很快很聪明的开始知道说怎么样去运用这些工具，怎么样运用这些网络工具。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真实的案例，我们叫做这个中小企业导入的案例，是一个校门口的葱油饼店。那葱油饼店的老板呢很有趣，就是说他会在他的摊子上面放一个 QR code， 然后呢让他的这个消费者呢学生可以直接跟他的不管是 Facebook 或者是他的行动网站沟通。沟通之后呢，可以在行动网站上面下单，就告诉他说：“哎，我今天哪一节下课，我要买多少个饼。”那他会留一个他的那个行动装置上面的一个账号名称，所以老板就可以预先把这个饼做好，贴上他的这个账号名称以后，他来这个学生就来拿的时候再付款。其实这就是一种很简单的 O2O 的应用，而且非常有效果的方式。那当然我们在实际的案例里面，我们也会在辅导我们的厂商去做一些 O2O 的操作。那以下是一个我们实际在辅导中的厂商，它叫做 5XL 的大尺码女装店。这个大尺码女装店它基本上原来是一个实体商店，实体商店他们希望能够进入电子商务，也就是说他们希望能够透过网路来增加他们的业绩。那我们就开始帮他规划怎么样导入他的O2O 的操作。第一个步骤呢，我们先告诉他说你一定要去成立脸书的粉丝团或者是 LINE 的群组，就是跟社群媒体做整合了。然后第二个部分呢，第二个步骤呢，我们希望他在店面就能够提供 QR code， 让消费者很快的透过行动装置加入他的粉丝团或者群组。接下来呢，我们可以透过已经加入的社群里面公布一些我这个店面的相关的优惠资讯。那消费者在手机上面看到这个资讯之后呢，就带着他的手机来店面，实体店面取得优惠。这就是我们在讲说这个实体的店面中小企业怎么样导入 O2O 的一种实际的案例。 OK， 我想这个才是我们刚刚其实也有稍微做一些
讨论的啊。是，其实网络上是最适合做一个聚众的嘛，尤其是这些特殊需求的人，对，对不对？我们刚刚前两个讲次其实有跟大家提到的，对，社群商务，社群和行动、啊，其实这个也是属于严格来说也是属于一种社群，社群是、啊、因为是一种特殊的需求，是是是、啊、他们一定要买这种比较大的尺寸的衣服，是，否则他们没有衣服可以买，对、啊、他们可以交换资讯，因为有些的产品可能取得不易、嗯、然后他的使用经验也不容易取得，所以他可以透过这个社群去交换、嗯、那当我有提供这样子一个商品的实体商店，更应该好好利用它的网络上面这种聚众的功能。对啊，再来，其实这一群人，我们也刚刚也聊到，他们不太喜欢让别人知道，是，对不对？啊，他们想要买这一种衣服，是，所以那在网络上是最好的，对，对，所以说我们前两讲也提到了，行动商务或行动商务有个好处就是私密性跟个人化，他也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去满足他的需求。我想而且很容易在网络上一个聚众分众啊，把这群人就把它整个一个聚众，就是就很容易的做一个族群的一个，那你在上面的经营管理就很方便的，假使再加上刚刚所提到的一些会员，是啊，他自己以前所留的一些资讯的一个整合，把这些他所留的资讯整合，把它导引到他的网络上面的所有的，比如说社群也好，还有一些他的行动网站网页或是 APP， 是有一些诱因让他们来下载啊使用，是，我想这个大概就会有一些那种扩散的效应，是，我想慢慢的其实就把他的、嗯、然后再从网络上再去吸引一些新的有这种需求的人，对不对？是新的客户，然后再来就是维护旧的客户，如何去维护它，当然就是一些资讯嘛，对。是，其实 O2O 的应用是非常的多元啊、嗯，也非常的广。那只不过说，目前我们大概比较常接触的是这一些，还有一些案例也是蛮特别的、嗯。那这些案例呢，比方说我们看到一个比较简单的，就是那 Easy Table 易订网。Yeah. 这是台湾一个就是专门订餐厅的一个网站，它也是一样在网络上面去购买餐券，然后到实体的餐厅去消费。那另外一个我觉得比较算是非常有趣的案例哦，是那个博客来网络书店，他做的方法就是反过来，他是你在实体的经验怎么导入到网站上面，他就制作了一个 APP 让使用者下载，那当这个使用者到了书店，看到某一本书，书店也好，图书馆也好，看到了某一本书，他觉得有兴趣的时候，他可以透过这 APP 扫描条码，就直接上博客来的网站上面购买。他是反过来的，他是把实体导入虚拟，这也是个非常有趣的案例。OK， 我想其实这些我们使用一些这些科技的技术，其实最重要就是一些应用的创新了，是，你如何去想到是好的方式方法，新的方式方法来去跟这些技术把彼此的啊线下线上的资讯做整合，才是未来的一个大家需要去要去了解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课题。是的，最重要的是希望不管怎么样的功能，能够增加营收。好，那我想我们这一个讲次就到这边，也谢谢卢总监的一个介绍分享，也谢谢各位观众的一个收看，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